和平的生活，需要他忠实的守望者。新时代的钢铁长城，坚决捍卫人民的幸福。你从战火硝烟中走来，缔造了共和国的和平。你有与生俱来的血性，你有赤子之心的忠诚。我们是人民的军队，我们是人民的子弟兵。人民呼唤时，我便是那无数双坚实的手。祖国需要时，我便化作国家富强的基石。从雪域高原到南国海疆，从繁华市井到遥远他乡，家国山河，人民身边，处处是我。能战，方能止战；军强，才能管；厉兵秣马，枕戈待旦。我们坚定的守望，我们热爱和平，但也不怕战争。请祖国和人民放心，我们时刻准备着。